台呢，就是我们这种大型重物的打包机，宽1.2米，高1米，去打包这种大箱子就很方便。你看操作简单，一推就可以自动进行捆扎收紧，而且速度快，1.5秒一到。不仅这种大箱子可以捆扎，小箱子也可以捆扎。你看出来的效果呢，就是紧实牢固，怎么放力呢都不会断的。里面呢是由磁浮电机去控制我们的松退带，打包机的故障少，而且呢它还有一个2次松带功能，就算我们平时出去吊带，也不用担心掉带，自动2次松带直接可以打包。这样的低故障打包机可以吗？